陌生人，我有话想跟你说，也更只是说，你要告正主，是你喜欢对方，不是人家喜欢你。既然你动心了，主动了，就算受了天大的畏惧，怪不了任何人，你也不是小朋友了，只能自己长大。不管多难过，你也只能自己熬。谁叫你有本事喜欢人家，没本事让人家喜欢你啊。在新的一年里，祝大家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恭喜发财，幸福美满，学业进步，步步高升，年年有余，生意兴隆。